全世界跟着我在摇摆，青春的舞要你我跳起来，爱和希望就像你眼眶直透你胸怀。没有回忆的感动，就让歌声带动节奏，这种感觉从来都没有。哇，这个真的是等了太久了，等你等到都心痛了。这黎菲辉的知己音乐会20周年音乐会终于要举办了，在这个5月10号在新加坡。那说实在，一个人要活20年都不容易，更何况写歌写20年。那菲菲这些年来真的为乐坛创造了不少的好歌，也为很多的歌手加持包括我在内。所以这个5月10号这个知己音乐会呢，我们都回到新加坡来。一起来唱他的作品，让大家回味一下在20年带给大家所有的记忆的片段。5月10号，大家不见不散。等你等到我心痛，我的心情谁会懂？所有真情的感动已消失无影踪。